Hello，大家好，我是 Andy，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为大家带来一个系统迁移的备份的一个方法。那大家都知道，玩电脑的人都会遇到一些莫名其妙、很尴尬的事情。当你的系统突然崩溃，或者你的硬盘偶尔出现故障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就面临着需要重装系统。那不管是在线重装也好，还是第三方的U 盘来重装也好，都可能面临一个风险，就是说在重装的过程当中呢，有可能把你这个系统盘里面原有的一个数据毁掉或者格式化，那么你之前辛辛苦苦的创造的一个工作上网的环境可能会被破坏掉了，也就是说，前所下载的一些应用程序都可能不见了。那这个时候呢，就需要你一个一个的把它找回来，重新安装上去。那么这样的话，会花费很多很多的时间，浪费很多的精力。那么这个时候呢，假设你有一个安全的系统备份，直接把这个系统给它备份过来、恢复过来的话，所有的应用、所有的这个设置都还在，直接就可以工作。好的，那么今天呢，我就介绍一个最简单的方法，用第三方软件奥梅分区助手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好的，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正题。我们先来了解一下 Windows 系统自带的一个备份工具。我们打开放大镜，这边呢搜索这个控制面板。搜索出来以后，直接打开它。打开以后，这个地方系统和安全，我们打开，在这边找到一个什么呢？备份和还原，这边设置备份，它显示是在启动 Windows 的备份。好，到这一步的时候呢，它把你电脑上所有的磁盘都列出来了。也就是说，现在这个系统你想备份在一个磁盘上，那大家看到我这边有 C 的系统盘，这边不显示，现在就是一到 all 这么多的磁盘，选择一个备份就可以了。或者说呢，你要保存在网络上也可以啊，输入网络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证书就可以了，路径跟密码。那假设我现在要备份在这个 all 盘，那 all 盘现在的话呢，可用空间比较多，还有126兆。我们假设选这一个磁盘，点选以后呢，它这边显示该驱动器没有足够的空间来存储另一项系统，这个就很奇怪啊，就很奇怪啊。打开详细信息的话，那这边是说这个建议留出207.68G 的空间来备份系统。那么我这个可用是126，这一个系统要200多啊，我怀疑是这个把其他盘的这个空间算进来了。这个只是引下各位小伙伴啊，讲需要用这种方式来，可以尝试一下。那这边就取消掉了啊。那我今天用这个奥梅分区助手来给大家做演示。这个如何下载安装呢？我就不演示了啊，这个大家自己去弄。然后我们右键以管理员的身份。打开以后，它首先是载入这个磁盘。载入进来以后，这一边的话呢，显示我现在电脑上有两个磁盘啊，这边是一个系统盘啊，500G 的一个系统盘，这一边呢是一个机械硬盘，也是500G 的。那么我今天所用到的这个磁盘呢，这样一个七彩虹的500G 的一个 M.2 的一个磁盘啊，我给它装到一个这个磁盘驱动器上面去啊。我们现在把这个磁盘给它插入电脑。好，插入电脑以后呢，这边说分区发生了改变，插入了一个 U 盘。好的，这个时候呢就显示了一个磁盘二啊，也是500G 的啊。现在的话基本上都是公盘啊，分了三个区，每个区呢都是9%，表示是公盘。那这个软件的话呢，上面有克隆转换清拔除测试工具等等，右边呢是克隆，然后快速分区键删除和擦除硬盘，还有分区碎片的一个整理。
要演示的就是这个克隆键盘，点这边也行，点上面也行，打比方点上面，点一下之后呢，这边有三个选项啊，一个是圈域系统，也就是说只圈域你的系统盘到新的磁盘上面去。第二个选项就是克隆硬盘，克隆硬盘的意思呢，就是把其中一个硬盘里面所有的，里面的，打比方 C 盘、E 盘、F 盘所有的这个文件全部克隆到另外一个新的磁盘上，啊，这边是克隆分区啊，克隆分区。那这个圈域系统跟克隆硬盘有什么不同呢？这个克隆硬盘就是我们刚才讲的，所有的这个，应用软件包括你设置的，全部一比一的克隆过去。那么克隆过去的话呢，新盘的这个磁盘空间跟老盘的磁盘空间是一样的啊，用你所谓的分区。打比方迁移系统的话，只迁移一个系统过去，演示一下这个硬盘克隆，点一下，这边它选择来源啊，选择来源，说我们要从哪个硬盘克隆到哪个硬盘，那么选择来源，我们的来源是哪个盘呢？就是这一个硬盘一，硬盘一的 C 盘呢是我的系统盘。选择好以后，我们点右下角下一步。啊，这个时候它选目标，就选择目标盘，要把这个磁盘的东西要克隆到哪个磁盘上面。那我们就选择这个硬盘二，刚刚插入的这个。然后我们再点下一步。啊，这个地方分区一个提醒啊，提交这个操作以后呢，目标硬盘上的所有将被黑损所有分区将被删除，所以说这个目标硬盘上假设有数据的话，你一定要提前问啊。那你确认这样做吗？点击 yes。好的，这边又在重复提醒，目标磁盘数据会被覆盖清空，做好备份。我们这边点确认。好，确认以后呢，大家看到啊，对上面这个地方提交这里就有一个任务了啊，有一个任务了，说克隆硬盘一到硬盘二啊，这个地方是等待执行的操作。假设你反悔的话，这边可以点这个丢弃。好的，我们直接点执行。啊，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已经开始克隆了啊。那么注意的话呢，克隆的时候，目标盘克隆以后，它会把目标盘完全的格式化分区，包括分区啊，跟那个原盘不一样的，包括它的量大小，它里面每个盘里面的文件应用什么的原封不动的克隆过去。这个克隆速度快慢呢，就包括你硬盘的读写，包括你 U 盘的读写速度，包括你这个 U 盘插在电脑上的哪个接口， USB 2.0 接口还是 3.0 接口，这个都会影响到它的速度。到这一步以后呢，那就是耐心的等待自动的完成这一个拷贝克隆的过程。经历了漫长等待啊，这个比他预估的两个多小时呢还多打了很多时间的啊。那我们最后还要做一件事情，对你的很多设置啊，包括你的环境啊，那么克隆过来以后呢，它是变成 G 盘 H 现在 E 盘的，它变到 H 盘以后呢，它可能不认盘了，所以说呢，下这个硬盘新的硬盘去开机的情况下呢，你必须要把这个盘符改过来，不然的话和软件啊，它找不到家，找不到地方啊。那我们现在来记一下，这个 C 盘呢，过来就是 G 盘，也就是说 G 盘到时候要改成 C 盘啊，做个记录，不然的话等一下搞错了。那么这个 H 盘呢，要改成 E 盘 ，A 盘要改成 F 盘。好的，我们现在把它关掉。啊，大家看到我现在的桌面是这样子的啊，是这个布局。好的，我们现在用这个新的磁盘打开了电脑。那大家看一下，现在这个整个桌面呢，跟我们刚才的那个桌面是不一样的。这个就存在跟我刚才说的问题啊，更换前的磁盘盘符跟更换后的磁盘盘符呢，跟克隆后的磁盘盘符是不统一的，所以有一些应用呢，它是找不到家了啊，摸不着北了，有可能打不开了。打比方我这个 OBS， 那现在打开以后，它说这个跟上次相比，部分文件丢失了。那我现在想来这个录屏的话呢，他说已经无法打开配置的录制路径啊，也就是没办法使用了啊。所以那我们打开这个电脑，我们来看一下。目前来讲的话呢，这边是一个 C 盘、一个 D 盘、一个 E 盘。
那我们刚刚记得是一个是什么 C 盘，一个是 E 盘，一个是 F 盘。那这边虽然是一个 E 盘呢，但是它应该是 F，这个 D 应该是 E 啊，所以我们要把盘符改一下。我们右键此电脑，然后这边点管理，这个地方呢，这个地方我们点这个磁盘管理，啊，打开以后这边是 C、D、这个 E，OK，我们现在的任务呢，这个 C 盘已经是默认是 C 的了，那 D 盘呢，我们要把它改成什么？D 盘就是刚才的那个什么 H 盘，这个 E 盘呢是刚才的这个 J 盘啊，因为那一台电脑上。磁盘的这个数量比较多，所以它编号会错误。先把这个 E 盘给它改成 F 盘，那这边点右键，然后更改驱动器和路径。啊，这一边我们点更改，这个地方呢，我们给它改成什么？改成 F 盘。然后我们这边点确定，然后这边点四，这边也是点四啊。好了，那然后我们再把这个 D 盘呢，给它改成 E 盘，也是点右键。更改驱动器盘号路径，这边点更改，啊，这边给它改成一盘，啊，点确定，然后这边点四，然后这边呢也是点四啊。好，你看这个盘符一改成一的时候呢，那很多应用它已经找到家了啊，大家看到左边这一些刚刚就出来了啊，刚刚就出来了啊，啊，那么这样的话呢，其实我们就已经完成了这个磁盘的一个克隆啊。不光包含这个系统克隆过来了，包括，然后还包括你之前电脑上的一些应用环境、应用软件，全部原封不动的克隆过来了。好的，今天的这个视频就介绍到这里啊，感谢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